因为两个女人之间，你解释不了的，你知道吗？你男人，你越解释，你知道她的闺蜜会怎么想吗？哎，你怎么帮她说话？你要解释什么？你要掩饰什么？你说清楚。男人有的时候不是解释，而是在中间做一个，就是有分寸，尽量避免跟她的女闺蜜在一起。你真的没有做过跟这个男的有什么过分的亲密的举动吗？就你没有做的话，别人是不会说你的。哎，你这个人真服了，根本就不了解女人，好不好？我就是比较支持你的，我知道你还是就是一种比较单纯的女孩，就是说，如果她真的什么也没有做的话，应该不会有这么大的，她闺蜜不会对她有。冠南，我问你，你真正了解女人吗？你知道女人是什么样的人吗？女人就是这样，这全世界就你了解女人，对，你没办法去跟女人交代，交代就变成了无法交代。既然她是这样一个想你的女生，何必就断掉这份友情呢？为什么要？她没办法，她一定要和好，不和好那个就一直在她背后说她坏话。你知道吗？那如果你真的很主动要去跟她和好的话，相反在闺蜜的心目中，我觉得你是一个很有心机的女人。我们忽视了一个重点的环节，我们说友情往往忠实于爱情，你心里面作为一个女人的敏感，有没有感觉小杰会对你有一点意思，或者有点好感？你自己说实在的，确实小杰对我有好感，而且还跟我说过他喜欢我，但是我当时说，我说冰心是我的好朋友，但他不能去直接跟冰心说，越说越我不可能做出这种事情。那既然在生活当中你都无法解释这个误会，你凭什么认为在我们的舞台上就可以澄清呢？我家里给我介绍了一个像男朋友一样相亲对象，他叫志勇，他跟他男朋友分手之后私自约了志勇去看电影，